面中可以看到风吹的红布条剧烈晃动，旁边的鹰架越来越倾斜，突然工程瞬间倒塌，1楼瞬间被埋没。这栋大楼位于台北市士林区，近期在进行俗称拉皮的瓷砖工程。13日晚间7点，疑似风大导致鹰架歪斜，支撑不了木板层架才会崩塌。1楼的甜点店当时还有客人，听到巨大声响，往外看，只见尘土飞扬，吓得不轻。负责工程的人员接获消息，立马到场修复。让我们来听一段访问。一个支架弯了而已，我们现在石头很多掉下来，我们在做补强而已。工程人员表示会加强安全措施，而无辜的甜点店惨遭波及，幸好当时骑楼没人，没有造成人员伤亡，否则后果不堪设想。